注意看，三哥刨开泥巴，就发现了一条黄鳝。这条黄鳝很大，没有1斤也有500克吧。他直接就将它抓了起来。今天村里干鱼塘，1星期没开荤的阿三鱼抓不到，便想挖几条黄鳝回去好好补一补。收获一条黄鳝的阿三异常的兴奋，使出了扣泥机的挖法，又快速的挖了起来。这时，旁边的泥里钻出一条黄鳝，刚好被阿三发现，惊起来的也太突然了吧！这里的黄鳝通体金黄，跟国内的黄鳝有所不同，不知道是什么品种。这条黄鳝也有1斤左右，阿三抓起来还炫耀了一番，才放进桶里。只是短短几分钟的时间，就收获了2条大黄鳝。阿三更来了干劲，挖起泥巴来也更卖力。一条黄鳝受到惊吓，露出尾巴，他还没反应过来，黄鳝就溜走了。三哥急了，对着他逃跑的位置疯狂输出。而这条黄鳝一会就溜得没影了。阿三来了一个出其不意，在前方封住了黄鳝的去路。在他一顿猛如虎的操作后，这条黄鳝还真被他挖了出来。不得不说，三哥抓黄鳝的技术真是老太太上楼梯，不服不行。而这里的黄鳝不仅多，个头都还不小，看得我既过瘾又解压。阿三收获了3条黄鳝还不满足，又用起了狗刨式的挖法，3两下的功夫又发现了黄鳝的身影。阿三很快就将它刨了出来，但阿三并不急着抓它，要跟它玩一会。黄鳝挣扎了一会，发现逃不了后，就放弃了抵抗。而三哥抓黄鳝的动作完全是在向我们展示成果，无形之中又被他装了一把。这里的泥巴很松软，挖起来也非常的轻松。三哥挖的是非常的过瘾，一条条大黄鳝被他抓进了桶里。挖了半小时的泥巴，阿三的手有点吃不消了，便用手伸进泥里探索。这样的方法也很管用，一会的功夫，又一条黄鳝被他找了出来。这条黄鳝也是今天抓到最大的一条，而阿三接下来的操作给我惊呆了。只见他拿着黄鳝像戴项链一样戴在了脖子上，这波操作还真是纹身师闭眼，秀了我一脸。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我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